生成的泥流又快又急的不断冲下，路面还遍布着残枝落叶，车辆经过难以通行。前面那边宝宝这里。这里就在花莲玉里三民往卓溪砾山的林道状况，有民众开车经过拍下道路情形。另外，同样在玉里台11线61.4公里处人定胜天路段也有严重的土石流。泥流大量从边坡冲刷下来，还伴随着石块，整条道路根本就过不去。前方已经摆上三角锥警示用路人。另外，公路路况即时影像甚至有拍到除了土石流的状况，还记录到海浪直接拍打上岸的画面，相当吓人。强台康瑞一直在东部当中，那目前这个暴风圈都是笼罩的。那现在我们在的位置就是在花莲卓溪乡的中正部落这里，可以看到后面的土石是大面积的崩落，整个土石都是到这个水沟里面去，那这个水沟没有办法排水，所以泥流就是顺着这个联络道而下。那我们看到边坡呢，其实它还是持续的在渗水，因为这个边坡其实这个防护的工程只有做到这边，那它一边呢没有做到这个边坡的防护工程的边坡，就顺势就把土石整个就给盖到了道路上面。那这一旁呢，就是可以看到这个树枝都已经是其实已经折了一半，但是有栅栏围着，所以暂时还没有这个整个坍方的危险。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它整个黄土都是在渗水的状况，所以不知道待会还撑不撑得住。可能如果真的水分太多的话，那泥流就会顺势而下。那不知道这个栅栏它有没有办法防护住这片的边坡？那我们看到树呢，其实是半折的状态，所以在这里千万要小心。那在一旁呢，我们刚才也实际看到，其实有住户就是在这个山脚下，那他们的这个生命安全也是相当的受到威胁，所以在一早呢，他们其实就已经跟公所这边来联络说，希望有派员可以协助他们来进行撤离。但是有的民众真的还是觉得很危险，因为一直听到这个声音有这个土石流的状况，所以他们就赶紧联络的一些家人或者朋友来开车载他们先离开到比较高的地方来进行避难。那晚一点等公所的人员来了之后，他们就会前往玉里的市区来进行安置。以上是在花莲卓溪乡中正部落的最新情况。好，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就在台东的卑南溪出口这边。这边呢是在人工湖的这个中华路桥旁边呢，可以看到，其实现在海岸边的风浪非常的强，浪高呢是已经来到了10米以上了。但是呢，可以看到为什么我们现在人在这边呢？因为镜头往那边一看，其实路上呢有非常多的树干、树枝是已经被吹落倒塌在这边了。车子就像在开障碍赛之外呢，可以看到这边像是有树干倒在上面之外呢，连这个旁边这个禁止戏水的这些牌子之类的，都已经因为生锈加上强风的吹袭，整个弯成了90度的状态了。不过呢，因为台东现在这个风势非常强，雨势也很强，所以呢，现在记者除了站不稳之外呢，其实路边也是一直出现的像是有树干倒塌之类的情况啊。刚刚呢，我们在台东的中华路一段的时候，在往中华桥上的时候，也是有树干整个被倒在路边。可以说是呢，真的是大家在行车上一定要注意安全。以上是记者在台东的最新交还棚内主播。马路上电线摇摇晃晃，不止看起来吓人，听起来也很可怕。海风呼呼吹过，加上雨下不停，整个视野变得一片雾茫茫。这里就在台东离岛兰屿的开元旧港，31号清晨街道上的状况，可以看到风一阵一阵的吹过，夹杂大雨，还能听到清楚的风声。另外，在绿岛的南寮渔港，也能明显感受到风强雨劲。港口边船只一艘艘绑好，紧紧靠在一起，都已经在内港了，还是能看到海面相当不平稳，船只仍然有大幅度的晃动，上下摇摆。根据中央气象署31号发布的最新情况，兰屿绿岛已经有测到14级的强阵风，台东地区澎湖也有14级。另外，新北到高雄，还有花莲、宜兰及屏东沿海的空旷地区，则是有测到11级以上的强阵风。民众可以的话，也尽量待在家里，小心安全。好，现在康瑞虾不仅是已经到了家门口，更是整个暴风圈已经抵达了台湾，而且笼罩整个东部。那现在我们的地点就是在花莲的玉里，这里算是南方的花莲。
那在这里呢，其实是风强雨骤，从昨天深夜开始到现在，雨一直下，很大，完全没有停过。在晚上的时候呢，其实可以隐约听得到这风刮着铁皮的声音。那雨是很大，真的是直接打到了这个很多的这个房间里面的门口。像我们是住在比较这个有走廊的地方。雨都是直接打到门上面。那我们现在在的地方就是花莲的玉里公有市场这里，其实还可以感受得出来雨是很大，因为今天整个花莲其实都是停班停课。那这个气象署还发布了强风的特报，要注意11级以上的阵风。那在我们刚才看的最新的时雨量是已经到了超过50毫米以上。其实相当惊人，而且今天还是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必须要随时的留意。但是我们现在在这个市场里面呢，其实还是可以看到有摊商点的灯火，因为他们今天呢还是照常的营业。那其实，在昨天的时候，花莲县政府就有发布说，他们的这个蔬菜的市场还是在今天会照常的来交易，所以这个菜市场的菜商他们开着还是很合理的。但是呢，今天其实还是有很多的，主要是以肉品的摊商，他们是说他们没有办法，因为其实在今天虽然是已经休市了，但是这个肉品市场昨天是有交易的，所以昨天交易今天就必须要卖，否则就会再多放一天。那在今天呢，可以看到还是有一些摊商他们来这边做准备，因为其实今天即便没有要营业的人，他们还是必须要把东西冰到冰箱里面去做好的存放，不然可能隔一天就会坏掉了。大姐，不好意思，你们今天是来做收拾吗？哎，我们今天来收菜。收菜，哎呦，今天就不打算开了，对不对？没有啦，现在就要收了，台风来的那么大哦，很危险哦。哎呀，等一下跑不掉哎。今天照理来说，台风天这边会有人来吗？可能没有，比较少。好，大家都是要待到这个家里来防台，对啊，大姐辛苦。是，谢谢。对，我们看到在花莲，其实大家都蛮辛苦的，因为风强雨骤，这里的雨真的很强，而且越晚呢，可能到中午左右，预计风雨会是最大的。那我们会在现场持续的为你掌握最新的动态。持续带来关心，康瑞台风已经是强台了，而且呢，在昨天晚上9点的时候，暴风圈是已经出陆了，预计下午呢会来登陆。而我们刚刚呢是在南方澳一路往南，要往大同乡的方向呢，可以看到雨势是明显的增加。而就在我们要往大同乡的方向，可以看到沿路都是碎石，甚至呢有树枝呢是直接倒在这马路上，沿路呢都是树枝落叶，有驾驶行经呢必须得赶快的来逆向行驶。那我们再往旁边一看哦，就是兰阳溪，而这个溪水目前呢是有暴涨的情形，是非常的湍急，甚至是非常的浑浊。而就在昨天下午3点多的时候，就怕呢会有土石坍方这种情况发生，所以呢大同乡的英士村呢也是预防性的来撤村，总共撤离了是290人，其中有280人是依亲，而其他10人呢，总共是5男5女呢，则是到这个收容所来安置。所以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呢，就是因为这个康瑞台风慢慢的来靠近台湾，而且呢它的结构也是慢慢的扩大，所以呢这个雨势风势呢也会慢慢的来增强，所以就是怕这个山区道路呢会有这样的情形，会有碎石掉落了，或是呢容易发生这个土石坍方，甚至落石掉落的情形，甚至这个树枝呢也有可能会断裂，所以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这个非必要呢一定不要往山区来移动，是非常危险的。而出门在外呢，也要注意自身安危。以上是我们在宜兰掌握的最新消息。